就有没有人管一下这个预售这个东西呀？就是你做不起你就不要做。前两天我在那个购物软件上发现了一个，就是玻璃小猫，就是那个猫可以里面塞猫毛。然后我就突然想起我有个粉丝，他特别想要煤球的猫毛，我就想收集一下，给他一个惊喜。然后我订了好几天了，一直没有发货，别的货都陆陆续续都已经到了，到我们这边最多也就3天。然后但我发现他这都超了好几天了。这个猫本身也不贵，就是4块8的样子，然后因为有点优惠券，反正就是非常的便宜嘛。然后我以为是因为这个成本他不愿意卖，然后我就去询问商家，我说你这个是因为我只买了一个，然后你就是我想皱一下嘛。但我就发了一下，然后发了一下，他说预售期是30天。你认真的吗？我买这个小玩意儿，我肯定是因为我当时需要或者是喜欢。你们一开始这个预售啊，只是停靠在这个就是什么来着？这个衣服上面，然后后来是物品上面。现在好了，现在这些小玩意儿它也要预售。说实在的啊，就是如果说你真的做不起，没有现货，你就不要做。甚至有些商家啊，就是把这个现货当噱头来卖。就是我看有些小猫，他说48小时内发货，然后我看了一下，价格比他还便宜，然后人家发货还快。就是你们自己不觉得恶心吗？我是一个购物信誉蛮好的人，我这一个是唯一一个我开始开口骂人的人。我直接说垃圾，本来我想骂他来的，我说骂垃圾，后来觉得有点骂了有点重了，然后我就说然后我走了。我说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以前小玩意儿预售就算了，现在这么个小玩意儿预售3天，30天啊，不是3天，是30天。真的有点离谱了，有点离谱了，就没人管一下电商这个行业嘛？就是你真的如果没有现货，真的不建议再卖了。以前的购物环境，你有现货就卖。以前说啊，女装退货率高，然后货不对版，啥东西都不说。现在好了，那些小物品，你也说退货率高吗？恶心很。